我藏起的秘密，好想好想和你在一起。上哪儿去啊？我检索栏已经写完了，你就给我放一天假呗。我还没准假呢。我昨天就没有回去了，上周七天我就回去了三天，还都是后半夜。你看我这下巴痘都要长出来了，而且我现在好饿。零食保健品管够？我都臭了。没味儿啊。你怎么还没有当上老板？这资本家的那一套倒是先学会了。我不管，我今天必须回去。给你半小时，洗澡换衣服，回来继续工作。我走回去都要十分钟。上车。还有29分钟。你能不能慢点？不赶时间吗？求助我，向我提问，我非常理解。我们课程呢刚刚进入实操阶段，会遇到一些困惑的人呢，这很正常。但是我要告诉大家，千万不要把这 C 语言想得过于复杂。我去跟林老师说一下。林老师，张小贝来了。哪儿呢？那儿。哦，等我一下啊。好。一会儿把这文件共享给同学。